阴阳破。惊失眠又惊困去，惊会梦见你，惊找回有你的记忆。思念的天线，过海过山岭，情做风送着你的形影。这位大哥，我今朝来有所来啊，我就是要找替死鬼。这个小兄想要创啥？这位大哥，我是讲，你出面投胎成功，以后麻烦你照顾我的命，我的命即摆就害你啦。我来啊！小姐，你跳落来要创啥？就算讲你死啊，也是过一条冤路，我嘛无可能搁再投胎转世。这是啥物所在？这敢是阴曹地府？王小姐，要死哪有这么简单？你是迄个水鬼，大哥，我都已经看到你啊！你若还搁讲，我还未死咧。是我甲你救起来。你敢毋是伫咧找替死鬼？你若放我走，你是要安怎投胎转世？是啊，命，天注定，我这世已经是无缘再重新投胎转世，我何必再救你？这位大哥，你安尼讲是啥物意思啊？昨暝是我最后一摆投胎。
你会放心将恁阿娘一个人放伫厝？啊，不过做人爱有信用。我答应你的代志，哪会使无守信用呢？这是我头一摆听到有人会遵守到鬼的约定，伊实在是有够戆。我宋文喜一向是讲会到做会到，对人爱讲信用，对鬼爱搁较尊重。啊，若无，就白白活在世间咯。卡叔讲，我在世的时阵，会用有你这款守信用的朋友，我当然嘛免死到这尔啊凄惨。水鬼大哥，你到底有啥物冤情啊？你敢会使讲出来，互我知影？讲嘛无用的，你转去。水鬼大哥，你安尼讲，就是无甲我宋文喜当做朋友啊？是啊，你竟然卡甲一个水鬼做朋友，是安那袂用的，你拢会当有着我放弃你投胎转世的机会。像你这款的好人、好鬼，有啥物会当做我的朋友咧？你确实是真厉害。好，你一个朋友，我甲你做定。既然咱是朋友啊，水鬼大哥，你敢会当将你当年互咱冤死的经过，讲互我知影？阿青，你是啥物人？阿爹啊，是我啦！你较遐早就起床啊？明珠是你啊！阿爹这要问你咧，天还未光，你就穿到安尼，你到底是咧变啥？真正是黑白来呢你啊！阿爹啊，我是要帮助一个人啦。帮助一个人，是啥物人？阿爹啊，你毋是伫遐一直怨叹讲我毋是后生，袂当甲你共款口出功名。那安尼嘛无需要装到这款啦，不男不女。阿爹啊，我真甲安尼哦，是要去鼓励一个有为的青年，这嘛是替阿爹你选人才啊。你会替阿爹想，我看你是已经大汉啊，阿爹留你袂调啊。阿爹啊，你莫胡白讲啦，哪亲像你讲安尼？对啦，阿爹，你头拄仔叫阿青，迄个阿青到底是啥物人啊？查某囡仔人，唔通我别乱问。阿爹要去升堂啊！这阿青到底是啥物人啊？领导少爷，你这有够可恶！竟然为了公民将你害死！你甲我讲，你这样人伫对，我替你讨回公道。但是要经过10
怪，透早都无看到人。阿娘，文宇，你是走去倒啦？阿娘，你人伫咧破病，是安怎出来外口吹风啦？咱紧入去。我食着老公主，互我迄个百年心啊了后，比较早搁较有元气安尼。阿娘，你也紧好起来，我才会放心上京赴考啊。安尼才是阿娘的乖囝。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艰苦又何必？我想你遐想我心飞飞，太平洋。阿青，你听我解释嘛，你要去解释啊？阿青，我并无迄个意思啊！小姐，你要你对待我，是安怎？阿青，我差点阿爹抓放到大水箱。阿爹，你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你还发到大细声？无啦，我干那是做噩梦尔啦。阿爹，你是做啥物噩梦？敢会当讲互查某囝知影？噩梦就是噩梦，精神都袂记的。查某囡仔人遐济是要创啥？好啊好啊，阿爹已经无代志啊，你嘛好通啊转去休困。阿爹，我嘛是关心你啊，你为虾米爱对我遮尔啊歹？我的宝贝查某囝，阿爹就是讲哦，你即马干那会晓关心迄个散车事情尔。阿爹，我是认为讲哦，迄个宋公主是一个人才。可是阿爹，若是会当收伊做学生，以后伊中状元，那安尼阿爹毋是做有面子的。敢是安尼？阿爹啊，就是讲你已经去介意着迄个散车事情了。阿爹，我遮无啦。无上好啦。假使迄个书生若是想要娶我的宝贝查某囝，除非伊去考着功名，啊若无，一切拢免讲。小姐，老杨哪会遐尼厉害哈？甲你的心脉书拢看透透安尼。你是在讲啥啦？好啊好啊，嘛真暗啊，你嘛好通啊，转去房间休困啊。是阿爹，那安尼我就先转去休困啦。嗯。回来，我来等。你都冇回去，我第二日管老爷讲。是。启禀管老爷，小件代志，唔得通讲也唔通讲。什么代志？是安尼啦，管老爷看起来勇敢无神，运动阁繁华，敢若亲像是歹命甜。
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你今仔日你是惊死？大哥，啊，毋过，卡叔讲我问你，你一定会有成就。以我过去所帮过替死鬼来讲，因每一个人后来拢是大富大贵。我相信你嘛同款。对啊，这道理你的囡仔有教。大哥，虽然是无偌济啦，也毋过，卡叔讲我较欠的应该是够啊。大哥，哪会安尼啦？好啦，你莫做真事啦。咱咱时机有好无歹，多谢大哥。大哥，我一定会辛苦倒转来。好，这个机会，你嘛应该起定，我嘛要来认真。大公主，惠理，原来是恁哦！嘿，你实在就无够意思的呢！要上京户口啊，竟然阁无来喊阮大小姐相识，你啊，你实在就无良心的啊你！你莫甲有白讲啦，大小姐伊人伫咧府内啦。哎呦，大小姐，人较拜托啊，拢什么时阵啊？你是讲有嘛身份要创啥啦？像你这种人吼，你若无甲伊讲清楚，伊永远就毋知你对伊有偌好啦。惠理，你是讲老公主就是大小姐？雨水拍窗，滴滴有声，情泪滴落你江看无影。黑暗暗的窗外，唱你心肝，温暖的情在风雨声吵阮几落年，失恋的人有失眠权利，莫讲我爱唱歌是心欢喜。伤心事用唱歌袂记，你心内的女主角我珍惜，这出戏我啥物地位，全心全意感啊半点会当感动你，我到底输伊倒位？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艰苦又何必？卡拉 OK 唱落去，管他伊几暝，管他风雨落甲伫当时。